现，世界没有绝对，直到有另一个人能体会我的感觉。不用说，不用问，就明白，就了解，每一刻都像永远。我看着没剩多少时间能许愿，好像多一天我们的明天。我问着还有多少时间在眼前，以为多一天能实现新年快乐！哎呦喂，我去！